不过将军刚才讲，那对国民党内部你说要怎么样处理？我相信啊，对一般民众来讲，国民党里面要怎么样处理，其实大家也不是这么样的在乎你一定要怎么处理，大家会看的是那个政治的效应到底会变怎么样。林涛，因为我问过很多国民党坐在这个位置上的，包括市议员啊，很多国民党的一些朋友，年轻一辈的对于这些何应儒的词是很有意见的。可是刚才来宾他分几个面向，任君刚讲的字里行间里面隐隐然是说，郑丽文做的所有事情是为了创造有没有政协会之间那是个人的历史定位的一块，但这个历史定位跟国民党未来能不能在2026大胜或是2028大胜拿到执政权，这不见得是一个等号。甚或最近的一些言行举止从11月1号上任到今天。这3个礼拜以内，这些对于国民党啊，在2026、2028会有帮助吗？国民党的立场一直在标榜跟民进党执政党不一样的是，希望两岸之间能够和平，希望两岸之间能够对话什么。其实能对话能和平，大家都好，只是大家在看的是那个底线到底在哪里，是一个毫无底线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对话，还是有踩住大家最在乎的那个底线？你们会怎么看？基本上坐在这个位置，一定就是对2026、2028觉得应该稳健向前行的方向。可是刚才那些言论显然对2026、2028是有伤害的。那你可以看到郑丽文主席他提到的两岸去风险化，或是讲的两岸和平，基本上是用宪法的基础来论述，他还没有提出新的理论。可是呢，在这个希望两岸和平的过程中，他总没有讲说要两岸统一吧？他总没有讲说是要按照毛泽东的意思吧？那所以有一些常委他讲多了，那讲多了，我觉得就是说，你当然现在用停职的部分，停职也是一个名词啦。你哪有哪一条是什么停职？中常委哪有办法是停职的啦？所以。看起来目前还没有停权，可是我觉得如果这一位中常委未来不要再讲这些话，也许可以止血。可是我必须讲3个隐忧啦。你就算提到两岸去风险化或两岸和平，可是你的用字差异就很大。你如果提到一直强调国共国共国共，人家就会觉得说你现在要跟共产党干嘛？你可以提两岸的民间的文化、学术、经贸的交流。可是你提到国共那个政治味就提到最满嘛，你觉得台湾民众会接受吗？那个味道这么重，那如果你觉得国共可行，为什么过去几年这4到8年中间没人敢大拉拉的一直提这2个字，对不对？为什么呢？因为就是因为大家觉得政治上面太敏感，因为希望两岸是用和缓的，比如说经贸、文化、学术的交流，那很多的层次对话也都是对两岸去风险化、和平有加分的。我觉得大家乐见的。可你一天到晚讲国共，第一个用字的差异很大，第二个党务主管平常日常的行程也会让人家感受嘛。你说两岸和平，我们不走这种两岸统一，也不走这种相关比较敏感的路线。可是如果你的党务主管通通都在走两岸高度比例的形成，会让人家觉得，那你的说法实际落实是这样吗？第二个疑虑啦。第3国民党是中山先生的思想，国民党是经国先生的主张，他不是毛泽东啊。然后反共的精神，反台独的精神，它是一个确立在党章党纲里面的。反台独是一定的，反共产主义也是一定的，这几件事情在党章党纲写得很清楚，所以我觉得大家在论述国民党路线的时候，谈两岸和平是完全没问题，去两岸去风险化没问题。可是你要知道，中山先生跟经国先生的主张，你还是要把它凸显。再来，我要讲过去党的路线一直重复的在跟大家讲，我们希望亲美友日和陆。跟美国接近，民主自由；跟日本要友谊，跟中国大陆要去风险，两岸要互动，这其实大家都可以接受。所以国民党的认同度在上个月是达到了全台湾的3个政党的第1名，包括正传媒的民调也是如此。可是我现在对于一个方向是觉得非常疑虑的，就你一天到晚去骂日本干嘛？有一些先进一天到晚骂日本，我是不能接受。为什么？因为今天高市早苗接受众议院，但高市早苗所有的行为我们不会全部买单。可是他针对众议院回答说，如果台湾跟菲律宾海域被封锁，可能接触到存亡危机的时刻，而有可能启动集体的自卫权。这一件事情的精神，他刚才是逻辑的
推演。可是这些精神是什么？对台湾安全是关心的。中国大陆一定跳脚嘛，因为你对他的这种他。认知他的主权，你感觉到有一些步步紧逼的感受。对于第一岛链的安全，你日本的自卫队如果可以启动的话，对中国大陆会很大的威胁。可是中国大陆跳脚，日本高市针对他们日本国内也有压力啊。有些人叫他说，你不要讲那么多。安倍晋三前首相，他对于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可是他没有把这个美中台这么敏感的字眼讲出来。希望他退一点。可中华民国有什么好退的？中华民国台湾就是支持所有有台的论述嘛。这件事情有什么在现在的党内外在批评日本有台的角色，我是看不懂啦。林涛，你会不会被党纪处分？会，我现在觉得越来越近的。你觉得会吗？我从来没有这么赞同过林涛的。我也是，我觉得不会，我觉得不会被党纪处分的原因在哪里？你知道吗？因为现在是对于亲共的言论有所制裁嘛，也就是对于亲美友日合路的路线是开放极大化嘛。林涛，你刚刚讲的那段，当然一定代表你自己的很多这样一些想法。你以前也当过在党务里面的一些，那除了你以外，你刚讲的这些，某种程度能够代表，包括你以前在党务系统里面的甚或高层，甚或很多人的想法，会类似你刚刚那样吗？我觉得所有关心2026单一席次县市长选举及多席次议员要选举的人，以及关心国民党能不能在2028重返执政的人，通通会买单。我刚才以上这番论述，我要补充一点哦，我从来没有这么认同过林涛的想法。真的，人家愿意帮我们守护台海，你在不爽什么？我觉得这点这绝对是要支持的哈。但是我对郑丽文的想法哦，因为我再重复他讲，他说国共必须先和解，而且呢，国民党会坚定的走在和解的道路上。我要问一点。是党跟党的和解，是国民党跟共产党的和解，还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和解？这都是国共哦。我说我们要的和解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和解，那这必须要做到一件事，请习近平请中华人民共和国先不刁难中华民国开始，我们要和解，你至少让我在国际上有位置嘛。你中华人民共和国不要再处处刁难中华民国，这才是国共和解的第一步。所以。曾丽文讲的应该是党与党的和解，他还没有到国与国，所以我才说哈，你要振兴起弊，你要保护台湾的民主重返执政。我真的是跟曾丽文主席讲，你要走的是两国的和解，不是两党的和解。对，我要补充一句话哈，因为如果看整个论述，你就知道第一句我何先续名。是写说郑丽文主席的两岸和平路线是按照宪法基础的论述，他没有提出新的论述，也就是这完全不会触及党纪啊，是其他人在曲解郑丽文主席的说法呀。OK， 你一直今天开心的笑着，我今天在听三民主义。对。可是刚才讲那段，包括我讲何英若的一些发言，或啦，郑丽文主席的一些发言，那个林涛刚刚一开始有讲，他在宪法角度之下走这些，可是里面还是有一些，譬如你说去秋季的那一场，一定会被民进党在未来2026甚或到2028，一定会被拿出来放大解读。这就为什么洪建一直到现在都笑着在听这一段，所有这些。以你们的角度，你们真的觉得说再讲啊，继续再讲啊，你们再讲，我们就坐在这个地方等着。去接收一些中间的选票就好了。其实我个人认为哦，这一场所有前因后果，整个故事看起来，你是看一部戏在演。那个人认为说这个跟2026、2028有没有直接关系？我不尽然认为有关系。我很持平的讲，因为台湾人在选举上面是善良的啦。看到你来拜票，我不会因为你什么党，我投你的机会就高。我碰到你的机会越多次，我投给你的机会就越多。所以我不认为说它会不会影响到所有的2026跟2028，这个我要先续名的。第二个，整个从任俊啊、将军啊到林涛所讲的内容，我个人认为这是国民党内部的事。对不对？不管你是国共，你是国民党跟共产党，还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凭良心讲，你郑丽文没有资格去谈国共，更何况是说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毕竟你现在只是国民党的党主席，你可以表述你的意见，但我个人认为这件合英路的这件事情上面，他们用了一个叫停职的这个名词，我觉得只是对党内跟他讲，跟国民党党内的党员讲说，我有在处理了，但党员通常一直认为停职停权。不一样我第一时间乍听一下，今天听虎哥讲，我还以为本来是停权，对啊，停权在一个政党里面才是严重的重大事情处分，
而不是停止。我今天讲，停止，对哦。谢谢五哥提醒我停止，那我更可以证明我自己的想法是对的，就是说他的停止只是演给里面的人看，假的啦。我有处分，知道的人，像林涛今天也说，哪有停止这个东西啊？没有停止这个处分，但不知道的是大多数，都认为已经处理了，就是你没收了我的地保豪宅啊，那从头到尾都没有地保豪宅。那换个角度，国民党的内部里面，郑丽文现在搞不好心里真的很开心，我不敢说的，你帮我说了，所以没关系，你讲你的啊。那我现在对你处分过重，我对后面的老大哥我怎么交代？因为郑丽文是曾经9月3号受到中共的重视以后，当了国民党党主席嘛。那国民党党内的党员现在有投票权的党员，没错，国民党现在是用投票来产生这些党员，有多少是属于跟何英路同样心态的人进来加入党内的？那所以郑丽文原则上也不得罪，但以现在目前来讲，确定国民党的行为这个部分是咽喉应该你看。我们民进党在旁边，我不认为这个言论延续到明年会加分或扣分。但选举本来就是很实际的，票投出来才知道。你说这样会不会影响到蒋万安？我觉得有限。因为喜欢蒋万安不一定是国民党的人。所以在这个地方，我只认为整场最开心的是谁？叫郑丽文。那演给国民党党内的看的人，就是所谓的停权这个停职这个处分。那事实上真的。国共和睦，当然你没来恭喜你的代志啦。我在旁边，我只是认为国民党里面还有一些本土派的啊，从小受的教育是我爱中华，杀猪拔毛、反攻大陆的还是一大堆啊。甚至有一些职业军人退休的，到现在的理念还是非常印象深刻的。这些人，你国民党不跟他们说明，不说服他们。不讲个理由解释给他们听，不做个行为给他们看，这些人未来还是忠贞的国民党党员吗？会不会另外一个新党又出来了？这有可能。所以郑丽文现在是虽然表面上不讲话，但心里是窃笑的。那何英路凭良心讲，只是郑丽文的牺牲的一个棋子。那真正到最后面这个事情会怎么处理？我跟任俊的看法一样，事过境迁。那然后代志过就算了，除非真的有人在一直 argue， 或者有媒体一直在炒作，或者有网络一直在飙，他们不得不处理的时候，那要看何英路的态度。但看到何英路的态度那一天，在中国国民党的记者会上，你凭什么听我的权？而且他回去又开直播，对他开直播，然后开记者会，呛那个保全吧。是不是那个个子高高的那是他保全吧？呛他说：“你凭什么阻止我在这里？”所以今天把所有的惩处又退回去了，无非就是前后都在演戏，大家看一看就好。民主进步党秉持的一个选举，我们靠我们自己，我们不会因为你们做这些事情让我们加分更多。但是这个部分在国民党党内真的引起了不少的风暴，国民党自己要想清楚。那如果这样的话，那为什么邱莹已经在南部喊出？那个票投柯志恩就是支持郑丽文，就是什么？那为什么要这样？这个是对年轻人有加分。为什么？年轻人现在70%、80%都是支持台湾本来就是主权独立的国家。你说高雄会这样做，台北也会这样，搞不好我改天就出来。我相信，我相信一定会出来，而且会很漂漂亮亮的，对不对？所以这种东西跟选举的部分，或许。整个投票的群组的那个年龄层不一样，大家诉求的方向也不一样。怎么样，林涛？所以显然刚才这个洪议员后面补充这一段，代表民进党还是有在操作。你是说前面讲不会有影响，然后后面说会对年轻人有影响，那就是有在操作嘛。所以第一个，民进党当然会建立兴起拿一些素材来作为2026的谈资。第二件事情哦。刚才洪议员提到，就是说，会不会有国共对谈的资格？因为洪议员自己讲说，国共是自己政党内部的。郑丽文当然他有他的资格，只是这么快大家会认同吗？我觉得是第二个。第三个哦，其实啊，为什么会开始没有讨论这个党纪，让他来说明，马上就做停止的处分？代表郑丽文主席也觉得这个中常委讲话太照进，所以第一时间要先杀，不然他这个。在无实，然后大家还在攻击他的过程中，马上做一个滑坡，那是止不住的。所以我觉得停职的处分，第一时间确实有止血的效果。OK， 我觉得何英路的这个处分哦，我不认为会轻轻放下，我不认为轻轻放下，还是要表个态，一定会表态。因为为什么？各位知道吗？我跟建议的看法不一样，我认为不会轻轻放下，因为党内对何英路的愤怒还有检举的力道。
不是只对何英禄而已，是有一部分是因为他不能检举郑丽文。不能检举郑丽文，所以我检举何英禄。所以这个力道不会停。OK， 你知道吗？主席怎么检举啊？主席没有办法检举嘛，是检举何英禄，表示我对你郑丽文的这个普丁不是独裁者，然后到了这个无实的这个照片前面，虽然你没拜他，可是你到他照片前面。另外就是你的这些跟中国走太近的言论，大家不满，但是我不能讲党主席嘛，我只好借镜这指桑骂槐，就来修理何英禄，所以我觉得不会轻易放下。